高速斗、动平衡；低速斗、查轮胎；刹车斗、刹车盘；起步斗、离合器；热车斗、节气门；冷车斗、火花塞；加速斗、查半轴；上坡斗、查涡轮；下坡斗、查钢板；烂路斗、减震器；平路斗、下摆臂。你是什么斗？哦吼！你把手往方向盘上这么一放，我就能让你知道你的车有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长时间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啊，这个方向盘特别抖，你把手放在上面，真的手都发麻。记住啊，这不是你的发动机坏了，你把发动机上面的机脚胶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在行驶的过程中呢，只要你一踩刹车踏板，方向盘就像筛糠一样抖动，松开踏板，抖动消失了。这不是什么别的毛病啊，你只需要花100块钱把2个前轮的刹车盘打磨一下，问题就能解决。三，在行驶的过程中呢，这个方向盘啊总是歪向一边，你看到没有？就像这样，你不用花几百块钱去做什么4轮定位，你只需要把左边的轮胎换到右边去，把右边的轮胎换到左边来，就 OK 啦。第四，你在打方向的时候呢，这个方向盘啊忽轻忽重啊，你不用花几千块钱去换什么方向机，你只需要花60块钱把方向盘下面的这个万向节给它换掉，问题就解决了。五，你在跑高速的时候呢，这个方向盘啊特别抖，速度越快，抖动越大。你不用着急花钱修底盘，你只要花15块钱给2个前轮做一个动平衡，问题就解决了。第六，你在打方向的时候呢，一直有咯吱咯吱的响声啊，你只需要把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给它换掉，就 OK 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别说话，看拖车绳啊，你要这么系啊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其实正确系法特别的简单，我们把拖车绳给对折，穿过拖车钩，长的一侧呢是主绳，短的一侧啊是副绳。从上面的这个绳圈中掏出主绳，拉紧，把副绳绕主绳一周，对折一下，穿过上面这个绳圈。此时我们收紧主绳，这个方法叫做气死牛，因为10头牛都拉不开它。那想要解开它呢，也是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握住这根副绳，轻轻一拽就可以解开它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好，谢谢啊，兄弟们，看见这台车没有？车主啊，刚在旁边的加油站加完油，结果车就打不着火了。本来啊要花800块钱叫拖车的，我说先别用，你花那油钱干啥？等我过来看看。咱们今天去看看能不能原地把它这个问题啊给它解决了。这是我带的工具啊，走，咱们先上车看一下。看见没有？的确打不着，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啊。其实啊，已经来了3波修理工了，给他洗过油路，换过油泵，换过火花塞，洗过节气门，拢共是花了2000多块钱，还是没能解决。后面修理工实在搞不定了，跟车主说要把车子啊给他拖到修理厂，拖车费让他自己承担800块钱，实在是太坑了。其实车子打不着火啊，一共就3个原因：油路、气路和电路。那油路和电路呢，那些修理工啊该检查都检查了，该换了也都换了，就剩下气路了。说到气路的话，这台车啊是刚加完油就打不着火了。我现在怀疑啊有一个零件出了问题，来，你过来看。我现在就怀疑是它。碳罐电磁阀，我怀疑它坏了，咱们把它拆出来看看。这个碳罐电磁阀，它固定在这2端的支架上，看见没？它特别的好拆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拨，它就出来了。然后拔掉这2端的管子，好，这边的也给它拔掉，好，最后拔掉插头。这样啊，其实已经拆出来了。这个碳罐电磁阀啊，其实是一个电子阀门，通电之后打开，2根管就接通了；断电之后关闭，2根管就不通了。我现在怀疑是呢，断电之后关闭不严漏气了。你看啊，咱们找一杯水，把它插进去啊，把这一头插进去，另外一头用嘴吹气，试试漏不漏气啊。看见没？它一直在吹泡泡，说明漏气了。好。那现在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省得白花冤枉钱啊！咱们蹲下来，把它往地上敲2下，让这个阀门回位。这就好比啊，过去你们家的电视呢收不到台，你给它拍2下就可以了。好，咱们现在再来试一下。看见没？已经不漏气了。现在咱给它装车，看看效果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把这2根管给它插回去。好，
这边的呢也给它插回去。这个碳化电磁阀如果漏气了，就会导致混合气过浓，所以打不着火。OK， 然后固定在两端的架子上。好，最后再把这个插头给插回去。OK， 现在已经全部安装好了，下面啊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能不能打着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能够顺利打着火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踩刹车，挂 P 档了，打火，看见没？一把着。哦，动力也是很强劲的。再试一次啊，看见没？还是一把着。咱们前面看看，快看，发动机运转的特别的平稳，稳如老狗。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一些知识。不是你不要命了？下这么大个雨，你就开个雨刮器？那就行了呗，还咋的呀？能看就行吧。你开雨刮只是完成了第一步，后面几步不做的话，开车很危险的。来来，你把车靠边，我告诉你，首先呢，咱们上车之后啊，一定要先关闭这个功能。来，你看，就是它自动启停功能。这样呢，就算关闭了。如果不关闭的话，车子呢涉水熄火之后会二次打火，二次打火会导致发动机进水，这个维修成本啊特别高，保险公司还不赔。第二，雨天开车的时候呢，这个挡风玻璃上啊特别容易起雾，开车特别危险。咱们呀一定要第一时间打开这个按键，你看 A 吸，同时啊把这个吹风模式呢调整为扇形的吹玻璃。这样啊，玻璃上的雾气就很快的消失。第三，雨天开车的时候呢，这个后视镜上啊特别容易挂水珠。你看，开车的时候影响视线。其实啊，我们只需要摁住这个方形的后挡风玻璃除雾开关，这样过一会儿啊，后视镜的水珠就会全部消失。第四，雨天开车的时候呢，千万不要按下这个按键啊。我所说的按键就是车身稳定系统，这个按键啊默认是开启的，一旦按下，车子侧滑侧翻的风险就大大增加。最后这个功能呢是很多人都容易忽视的，就是忘记开启车辆的雾灯功能。向右的章鱼呢是前雾灯，向左的章鱼呢是后雾灯，因为雾灯的穿透力啊特别强，防止后车追尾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知识，打死都不能买的5款车。这5台车呢都有一个通病啊，你也别想着去捡漏，这5台车啊因为无漏可捡，这都是我干了8年汽车销售，2年二手车总结出来的经验之谈。如果说你买了，你必然会上当。讲车不易啊，如果方便的老铁记得可以给我点个赞。第一款车呢是雪佛兰的克鲁兹，那这一款车啊真是太垃圾了，发动机不管是1.6的、1.8的都是漏油漏水、高温异响，毛病啊一大堆。目前呢它是烧机油，这款车啊是修不好的，唯一的办法就是你换一个发动机，关键是啊换完之后呢，你开不了多久，它这个发动机啊又会出现同样的问题。所以说啊这款车子呢特别不推荐大家去买啊，手动挡呢还稍微好那么一点，自动挡那个变速箱啊真的太难修了，而且啊会让你修到头皮发麻，真的尽量都不要去买这款车，除非啊你是一个非常懂车的，或者说你是一个修理工。第二款别克的昂克雷，这一款车呢路上啊也特别的多，它的车身呢是非常大气的，内饰做工用料也都很不错，但是啊这款车的油耗非常高，毫不夸张的说，它比纳智捷大7还要费油。纳智捷大7啊见了它都要喊一声大哥，而且呢它的发动机、变速箱没有一个地方是好的，修一次啊要花1-2万、2-3万块钱。昂克雷当时新车卖的是非常贵的，而且二手车超级便宜，2-3万、3-4万你都能买得到。但它为什么卖的这么便宜呢？就是因为啊它的维修费贵，而且油费特别的贵，所以咱们普通老百姓啊根本就买不起，也修不起。咱们看到这款车呢，那直接给它 pass 掉。第3款车呢就是福特的福克斯，13年之后啊就是用的双离合变速箱，1.2的排量。这款车子呢谁买谁上当，谁买谁后悔，它的毛病啊绝对不是个例了，它就是通病。所有买了这款车的车主呢，不管你买的是新车还是二手车，买了你就会上当，买了你就会后悔。它那个双离合的变速箱啊跑到3-4万公里呢就会出问题，而且坏了之后啊你修一次1-2万、2-3万块钱，特别的难修。如果你去 4S 店呢，4S 店就会告诉你啊，直接去换一个新的变速箱，你花个1-2万块钱换一个新的变速箱，结果呢，你开不了多久啊，你就又得去换。所以说啊，只要是买了这款车的车主啊，你3天2头跑修理厂，你根本就修不起。第4款啊，长城的 VV7，兄弟们，这款车真的很漂亮，颜值也很高，而且底盘呢也是很稳重的，看起来很大气的一款车。但是啊，你知道它的缺点是什么吗？就是特别的费油。
它也可以跟纳智捷大7有的一拼了。这款车呢，咱们普通老百姓啊是真的开不起，1块5、6一公里打底啊，跑高速有时候能干到1块钱1公里。第5款车呢就是荣威的550，它跟名爵7那个发动机一样啊，发动机只要坏掉以后呢，你就根本别想去修了。专门去修荣威的人啊，他都修不好。买这款车呢，就是谁买谁上当，谁买谁后悔。价格上呢，确实是不贵。你像这种老款的荣威550啊，还有名爵7这种车子呢，基本啊也就是1万把块钱。但是千万要记住啊，别买 1.8T 的。如果是手动挡的话，那还勉强能开啊。那这款车子呢，当时新车落地啊也不便宜，要10大几万。但是现在为什么这么便宜啊？1万把块钱就能买得到？你们自己去想一下。它这个技术呢，用的是最早的英国罗孚技术啊。这个技术啊，真是烂的不能再烂了，3天2头出问题，高温啊、顿挫呀、毛病一大堆的。而且买了之后啊，你根本就修不起，而且那油耗真的特别贵，基本上是1块钱1公里。以上这5台车呢，都是我做了8年汽车销售、2年二手车总结出来的经验之谈。不相信的老铁们呢，可以去试一下。这几款车价格呢，真的很便宜，但是没有一台车啊是咱们老百姓是能够开得起的。所长呢，每天都会分享一些关于选车、用车的知识，喜欢的老铁们可以给所长点点关注哦。我去，我真服了！我车停这么一小会儿就给我贴个罚单，这么多人不贴就贴我车。哎呀，你别废话了，赶紧交钱吧。我是来交钱的人嘛。今天我告你一招，既不用扣分，也不用罚款。首先啊，咱们拿出手机，点击交管123，找到违章，点进去，这里面啊就你的违章信息了。然后啊，它会让你看一个30秒内的视频，看完之后你的违章就变成警告了，既不用扣分，也不用罚款。那我前2天扣的分怎么办呀？哎，别慌，我再教你一招。同样啊，咱们点击12123，找到学法减分，点进去，这里面呢一共有20道题，每答对18道啊可以加1分，1年啊最多可以加6分，这样你的驾驶本就18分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兄弟们，咱们开车如果撞到了出租车啊，千万不要轻易走保险，否则你要多花不少冤枉钱。第一点啊，如果对方是私家车，你直接签字走保险是一点毛病没有的。但是啊，如果是出租车，性质就不一样了，它属于营运车辆，除了正常的修车费以外呢，还有停运损失费。关键啊，这部分的损失，保险公司啊是不会赔付的，你得自掏腰包。如果你处理不好的话，很容易大出血。今天我来告诉你，怎么能让保险公司来出这笔钱。首先呢，我们撞到出租车之后啊，问他要不要停运损失费。如果司机表示不要，一定要记得留下字据或者视频，防止他事后坑你。如果他要，也很简单，一定要和保险公司说清楚呢。咱们呀，拿这个交强险优先赔付他的停运损失费，剩下的车损呢再走商业险。如果你不说的话，交强险会优先赔付车损，但是这个商业险呢是不赔付停运损失费的。很多人因为不懂，吃了很多大亏。怎么样，都记住了吗？哦吼，你以为汽车的油箱盖只是用来加油的吗？不，你错了。其实啊，它还有5大隐藏功能。今天花1分钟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加油盖，不知道该放在哪儿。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车漆；上面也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别着急啊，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它其实是油箱盖的支架，我们只需要把加油盖往上这么轻轻的一插就 OK 了。第二，在开车的时候呢，仪表盘上突然有一个故障灯亮起了，这个时候啊，别着急跑到修理厂，你过来看。咱们呢打开这个油箱盖，检查一下加油盖啊是不是加油的时候师傅没给拧紧，看见没有？这个就没有拧紧，人家上面也写了，如果没有拧紧的话，可能会导致故障灯亮起。我们只需要把它这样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仪表盘上的故障灯就会自动熄灭。第三，不知道自己车该加多少号汽油，打开油箱盖，你看这里人家都写了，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第四，打开油箱盖，你看见没？这里有个小孔，它其实是油箱排水孔，我们一定要去定期的拿个小棍儿这样疏通清理它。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最后啊，咱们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油箱盖怎么都打不开了。你看，这个时候啊，千万不要着急啊。来，我们呢打开后备箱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，这里有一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咱只要把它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然后一拉，小窗口就可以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啊，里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到没？就是那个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拉 ，OK， 你再去那边看看，怎么样？油箱盖也打开了吧？哦吼！来，你过来看，就这个玻璃升降器开关坏了。如果你去4S店，你猜他们敢收你多少钱？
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换，但是去了店里啊，动不动就要收我们几大百，甚至上千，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就比如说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被撞碎了，对吧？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换整个后视镜的总成，少说得有7、800。你过来看，我们用手啊，顺着这个缝隙呢，轻轻的这样一抠，你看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啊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10几块钱买一个新的镜片，咱们再给它安装回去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你过来看，我们将这里对准后视镜的底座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听见嘎巴一声响，这就装好了。再比如说，你一开空调，车里就特别臭，空调制冷效果还不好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空调系统的杀菌消毒，少说得收你7、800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打开副驾驶的手套箱，这上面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往上这样轻轻的一按，这个手套箱就可以掉下来了。掉下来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小盖板，这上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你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就可以取下这个小盖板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里面啊有一个空调滤芯儿。车子臭的原因啊，就是因为它。还有啊，这个雨刮片刮不干净玻璃了，你不要花1、200去4S店换什么专用雨刮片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抬起雨刮臂，上面呢有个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我们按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拆掉旧的雨刮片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个10几块钱买一副新的，咱们呢再给它安装回去。你过来看，将这里呢顺着卡槽往下轻轻的一按，这样啊就安装好了。玻璃啊就会被刮得干干净净。还有啊，车子用久之后呢，你看这个缝隙特别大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钣金校尉，有的还会让你喷漆，少说得花4、500，没必要。我们打开机舱盖，在机舱盖的背面呢有2个黑色的橡胶墩儿，咱们顺时针啊给它拧紧了，这个也拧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关上看看效果，看。缝隙是不是一下就变小了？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啊，发现这个车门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着急叫拖车啊，你拖一下，少说得收你7、800。其实就这个车钥匙没电了，我们啊顺着这个缝隙，这样轻轻的一抠，这个盖子呢就可以取下来。看里面啊有个纽扣电池，也把这个给取下来啊。然后去超市或便利店花2块钱买一个相同型号的电池，再给它安装回去，这后盖也给它装回去。车门就可以打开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我把这个机油盖啊给它一拧开，我就能知道你这台车出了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长时间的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拧开机油盖，如果发现有很大的吸力啊，说明你的车废气阀坏了。废气阀一坏，你的车肯定烧机油，把废气阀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拧开机油盖，检查一下机油盖背面有没有大量黑色的油泥，如果有的话，说明你这台车之前加的是假机油。买二手车之前呢，一定要注意检查这里，否则买回去发动机分分钟要大修。第三，如果你的车子动力不足，油耗还高，拧开机油盖，闻一下，如果有很大的汽油味，说明你的车啊高压油泵坏了，你把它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四，拧开机油盖，检查一下机油盖背面啊有没有大量乳白色的液体，如果有的话，说明你的机油进水了，一般啊是机油散热器坏了，你把它一换就 OK 了。第五，打着火之后呢，拧开机油盖，如果一直往外喷机油，说明啊你的气缸磨损严重，拉缸了。买二手车的时候呢，这种车打死也别买。第六，打着火之后呢，发动机一直有吹口哨的声音，拧开机油盖，声音又立马消失了，说明你的车子啊曲轴强制通阀坏了，你把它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七，不知道你的车子加什么样的机油好，拧开机油盖，来你看，在机油盖的背面呢都有最适合你车的机油标号，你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，皮带响，压缩机响，助力泵响，废气阀响，减震器响，轮胎轴承响，平衡杆胶套响，半轴外球笼响。你的车是什么响？哦吼，咱们开车在路上最害怕什么？爆胎。今天啊，我把轮胎关乎安全的5大秘密全都告诉你，保你一生都平安。第一，一台车最快能跑多快，不是看你的码表，而是看轮胎上这个字母。来，你过来看 ，V 代表这台车呢最快只能跑220公里每小时，一旦超过的话肯定会爆胎。
我把每个字母对应的最高时速呢做成了一张表，大家记得点赞收藏起来，回去对照一下，看看你的车最快能跑多快，千万不要超速。第二点啊，就是看你的轮胎到底什么时候该需要更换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一个小的三角形，看见没？顺着这个箭头的方向呢，往里面看。这里有个小凸起，如果咱们轮胎的花纹和这个小凸起磨到一样平了，那说明你这个轮胎必须要更换了，否则的话很容易爆胎。三就是要会看轮胎的3T 指数啊，你看这3个以 T 开头的字母呢，就是轮胎的3T 指数了。第一个 treadwear 代表轮胎的耐磨性，数字越大越耐磨。你看啊，家用轿车呢一般选300以上的就 OK 了。第二个 traction 代表轮胎的抓地力和牵引力，等级越大，轮胎在湿滑路面的表现呢就越好。家用轿车啊，一般选 A 级以上的。第三个啊 temperature 代表轮胎的耐高温性啊，等级越高，轮胎在跑高速的时候稳定性就会越好。家用轿车呢，一般选 A 级以上的，打死也不要买 B 级以下的，否则很容易爆胎。第四，咱们去买轮胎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学会看轮胎的生产日期，避免买到库存胎，因为库存胎很容易爆胎。来，你过来看。这4个字母啊，就代表轮胎的生产日期了。1724代表这个轮胎啊是24年第17周生产的。如果你选的轮胎距离出厂呢已经超过1年了，说明是库存胎，打死也别买。第5就是看轮胎的规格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一串字母啊就代表轮胎的规格。咱们在买轮胎、选轮胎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啊，和原车的轮胎规格一样的才能买，否则的话，不但年审过不了，跑在路上还特别危险。最后啊就是备胎了，很多人都会忽视啊。来，你过来看。备胎换在车上之后啊，最快只能跑80公里每小时，否则的话，车子开在路上非常容易失控。怎么样，能记住了吗？哦吼！开车出库的时候不小心剐蹭到障碍物，你知道该如何避免2次剐蹭吗？今天所长给大家分享一个特别简单好用的方法，赶紧点收藏。第一，前进时啊，车身与旁边的障碍物发生了剐蹭，这个时候呢，方向盘不要向障碍物的反方向打满往前开，而是将方向盘向障碍物的方向打满方向往后倒车，这样啊就能避免车身2次剐蹭。如果是倒车时与旁边的障碍物发生了剐蹭，这个时候呢，方向盘不能向障碍物的一方打满方向，而是将方向盘向障碍物的反方向打满往前开，这样啊就能避免车辆2次剐蹭。怎么样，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知识。来，你来听，听见了吧？我刚刚在拧油箱盖的时候呢，有扑哧的一声音。这种情况啊，到加油站他们让你加燃油宝，纯属忽悠，根本解决不了问题。今天我来告诉你真正的原因，就是这个活性碳罐电磁阀，咱们每个车上都有。它坏了之后啊，油箱里的蒸汽呢，它就不通气了，它排不出来。所以说啊，你去加油的时候，它就很容易跳枪。早上冷车启动的时候，总有一股生汽油味，还有就是啊，开起来特别费油。这种情况啊，你从网上花10几块钱买个新的，再给它安装回去，这个问题就得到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一些知识，开到报废也开不坏的6款车。这6款车啊，它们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那就是皮实、耐用、好开、省油。最关键的是啊，它的价格还相当的便宜，非常省钱。您买车啊，别光听那些人跟你们说买什么领克123加呀，什么比亚迪唐啊，什么混动啊，什么电动啊，我告诉你，3年内可以让你赔个裤衩都没有。你要是能剩个裤衩，我把肾都摘给你。你别听那些人天天给你们吹，你就问他开过几辆车，你问问他懂几个车。我修了10年车，很多人在评论区啊说我不懂车，长得就不像修车的，长了个娃娃脸。你们懂？你们懂个毛线？老百姓买车要的是啥？你知道吗？要的是皮实、耐用、好开、省油、省钱，这就是老百姓的需求。买车啊，你们别瞎买，知道吧？我今天给大家推荐这6款车，那都是老百姓值得买的车。那家伙又省油又好开，还省钱。你开个10-20年，开到报废，这些车你也开不坏。第一款啊，就是大众的朗逸。这款车呢，在中国啊，一直都是我们燃油车的销量冠军。皮实、耐用、可靠，稳定性啊还非常的好。你买它那个6AT 的版本啊，又便宜又省油又好开，对不对？那这款车呢，自动挡低配的新车啊，也才8万多块钱，你全部办完一共下来也就9万块钱。如果说你要是买二手车的话，还能再便宜个几万块钱。这个车啊是非常值得咱们普通老百姓信任的，去购买没问题。第二款呢就是丰田的卡罗拉，全球销量冠军。在全球销量的范围内啊，他们卖了5-6千万辆了，人家都不懂车，就你们懂，非说人家卡罗拉不好。
卡罗拉这款车省油、皮实耐用、好开。新车啊，标配8个安全气囊，悬挂也扎实。我身边呢就有人开这个车，08年啊到现在开了40万公里，发动机啊一颗螺丝都没动过。你说它不好吗？啊，它不好，它能这么保值吗？它为什么卖这么好？你想想，二手车为什么一直这么难求？为什么？所以啊，我给大家推荐的都是好开、好用、省钱省心的，咱们老百姓啊需要的车。第3款啊，就是日产的轩逸。日产轩逸这款车呢，你要是要买的话，你就买那个老款的，买二手车，别买它那个新的。新车 CVT 变速箱没有老款的好，不值得购买。如果说你要是买二手车的话，你就买那个4AT 的那一款啊，1.6排量的。这款车呢非常耐用，日产的江山啊，基本都是靠轩逸这款老经典把它给打出来的。你就随便跑个40万公里啊，绝对没问题。就它那个发动机啊，压根儿不带大修的，那个变速箱 4AT 的超级稳定，二手车也不太贵啊，2万多、3万多就可以买得到。第4款呢，就是本田的飞度啊，这款车它别的啥毛病都没有，就是隔音稍微差了点，但是呢，它皮实耐用、好开，而且还超级省油，提速呢，也特别的快，号称平民小轿跑 GK5。你买了这款车啊，你开它个3、5年，我跟你说，压根儿就不会有什么问题，非常的保值。而且啊，在二手车市场也是一车难求的，你就去找吧，车况又好又便宜，你压根儿找不到。第5款啊，丰田的威驰，这款车呢跟本田的飞度啊，它俩几乎是一样的，但是呢，这个威驰啊，它的优点啊是隔音好，调教非常舒适，但是啊，它的提速啊要比飞度啊稍微慢一点。这款车的油耗呢跟本田飞度啊几乎是一样的，都是5个多一点，用的都是 CVT 的变速箱。这款车呢，它也是比较皮实耐用、好开、省心省油，而且啊保值率还特别高。新车呢大概7万多块钱，二手车的话年限近一点呢也就4、5万块钱。可以说这款车啊，你买了之后，你开个1、20年，几乎都不用去修车的。你只要别去撞，别去怼，你就随便开，你是开不坏的。那么第6款呢，就是大众的桑塔纳，对吧？有一句广告语怎么说的？开上桑塔纳，走遍天下都不怕，对不对？它的销量呢也是非常高的，当时啊18、9万吧，现在呢是6万多块钱，你还可以买个自动挡的，对吧？可以说这款车啊，你开上去，开它个20万公里，你也开不坏。大众的口碑啊，基本上是这款车给它打下来的，对不对？那么这款车呢，非常的皮实耐用，而且口碑还相当的好。原来出租车大部分用的都是这款车，对吧？口碑爆棚，质量非常的稳定。哎，还有一款兄弟们，就是大众的 Polo， 对不对？它跟那个大众的桑塔纳3大件是一样的，都是211的发动机，配的是一个爱信的6AT 变速箱。像这个车，我跟你们说，你就闭着眼睛随便买就完了，对吧？都没事儿，都好开，都耐用。如果您是有钱人，那这个视频呢，就建议您直接划走。如果您跟我一样是普通老百姓，那么您就听听我的建议啊，至少您买不到吃亏，买不到上当。怎么样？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我说要是搞不定的话，你这台车多少钱买的？我给你买下来。现在是半夜12点50，看到我身后这台车没有？车主刚买的二手车，买完之后他才发现啊，这台车有个奇怪的毛病，每天只有白天能打着火，只要天一黑，怎么打都打不着了，把那个车主啊给吓坏了。然后车主呢通过后台私信啊找到了我，让我过来帮他看看。咱们今天就看看到底怎么个事儿。走，先上车打火试一下，这是我带的工具啊。再试一次啊。看见没有？的确打不着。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啊。这个毛病啊，已经出现了半个多月了。车主在外面呢，洗过节气门，换过火花塞，洗过油路，换过油泵，前后花了2000多块钱，问题还是没能解决。车主找到我的时候问我，像这种疑难杂症你会不会修？我说我专喜欢搞疑难杂症。车主说你要搞不定怎么办？我说要是搞不定的话，你这台车多少钱买的？我给你买下来。咱们今天就看看能不能原地帮他把这个问题啊给他解决了。其实像这种疑难杂症啊，千万不要一上来就乱修乱换，那跟换电工有什么区别？只要把思路捋清楚了，解决起来反而简单。就比如说他这台车白天能打着，晚上打不着，对吧？你想一下，白天晚上，现在昼夜温差这么大，很明显啊是跟温度有关系。那说到温度的话，来你过来看，一般是发动机后面的这个
水温传感器有问题。这个水温传感器啊是用来控制喷油量大小的，如果它坏了的话，车子就会出现这个毛病。但是你看这个水温传感器这么新，很明显啊，车主已经在外面换过了，所以说啊，毛病不在这儿。其实除了水温传感器以外，咱们车上呢还有一个零件也跟温度有关，而且啊是很多修理厂特别容易忽视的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这个零件。它叫进气温度传感器，我现在怀疑它有问题，咱把它拆出来检查一下。拆起来也特别简单，先拔掉插头，用手扳住这个卡扣，然后这样一抬，哎，这不就取出来了吗？取出来之后我们看一下啊，来，你看，看见没？这上面这么多油泥，把这个传感器的头都给裹住了，怪不得车子打不着火呢。那既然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免得白花冤枉钱。找2张纸巾啊，铺在地上，拿一瓶清洗剂把传感器上的油泥啊都给它清理干净了。我去，看见没？这么脏！这个清洗剂呢，哪里都有卖的，网上也就3-5块钱一瓶。这个进气温度传感器呢，其实就是一个负温度系数的热敏电阻，温度升高，电阻减小；温度降低，电阻增大。电脑根据这个信号呢来控制喷油量。你像现在昼夜温差这么大，晚上温度低，白天温度高，如果它太脏的话，电脑判断不准实际的温度，就会以为白天的气温还像晚上一样低，就会加大喷油量，导致混合气过浓，所以呢打不着火。OK， 你看这不就洗干净了吗？跟新的一样。那接下来咱们就把它装回去，看看车子能不能打着火。装起来也特别简单啊，把它对准里面这个孔，这样往里一推，听见咚的一声响，这就安装好了。最后插回插头。OK， 前面已经全部装好了，接下来咱们就上车打火，看看到底能不能打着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能够顺利打着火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啊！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他不是说白天能打着，晚上打不着吗？来，你看，现在是凌晨1点钟，大半夜，咱们就看看能不能打着。来，踩刹车，挂 P 档了，3、2、1，大火，一把着。再试一次啊，来，还是一把着，怎么样？去前面看看。还什么疑难杂症，这不搞定了吗？发动机运转的多平稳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